老公兄弟得癌去世后，他的女朋友成了我老公心疼的小白花。他用割腕一次又一次将沈岸召唤到他身边。我质问沈岸，他却说：“你侮辱我就算了，这么造谣，一个女孩子真卑鄙。”后来我退出，成全他和绿茶。他以为他依恋他是因为爱他，却不知道绿茶广撒网，他刚好上钩而已。亲情长相守，真情在人间。大家好，我是秋兰，欢迎观看《真情人间》。明天是结婚3周年纪念日，我兴致勃勃地拉着沈岸说明天一天的行程。我们上午去蹦极，下午去玻璃栈道，晚上吃完饭看完电影再回来。对了，附近新开了一家网红餐厅，我们也可以去吃那家。面对我的兴致勃勃，老公沈岸却面露难色，并且愧疚地看着我。有问题？我内心一沉。果然，沈岸说，明天周可说要去爬山，他所到的票都买好了。我收了笑容。周可要去爬山，自然有他朋友和家人陪同。为什么要找你？他父母都不在这里，朋友也各自都有自己的工作，怎么能随时陪着？沈岸反驳我，是他的亲人朋友都没时间，就你有。你是不是忘记了你是谁的老公？沈岸，你自己想想，这半年你陪我的时间有多少？陪周可的时间又有多少？你不觉得你很过分吗？沈岸皱眉，周，你太任性了。你不是不知道周可的情况，我们是朋友，你不能这么自私。我气急反而笑了，是我自私，你怎么不去当她老公呢？我摔门回了房间。周可和沈岸可不算是正经的朋友，周可的男朋友是沈岸的好兄弟，叫林飞，但是半年前得了癌症走了。他和周可很相爱，两人在一起5年，自然死前也放不下他，拜托沈岸这个好兄弟帮忙照顾周可。林飞得的是急症，从查出患癌到去世不过短短的半个月的时间，周可一直走不出来。这半年单割腕就尝试了7、8遍，每次都是沈岸第一时间发现。半年时间闹腾这么几次，不但周可，就连我和沈岸也精疲力尽。不为别的，就为每次周可闹腾过后，都是沈岸收拾烂摊子。沈岸不是在他家忙前忙后，就是为他做各种好吃的，照顾他，开解他。主要是我还不能不同意，只要他一通电话过来，沈岸若是没有及时过去，他就会闹自杀。而我也从一开始的同情，到现在的烦不胜烦。晚上，我和沈岸各自睡在床的一侧。结婚3年，我们的感情一直很好，可是这半年是急剧下降。我们不是在争吵，就是在争吵的路上。我憋着口气，直到快到凌晨才睡着。醒来后，家里静悄悄的，餐厅里放着沈岸做好的早点，外加一张便签：老婆别生气，你知道周可的脾气，如果我不陪他去，他很可能又要闹。乖，我回来给你带礼物，爱你。我看着沈岸的爱你2字，昨晚心口憋着的那口气就要撑破喉咙。又是周可，我已经不记得这半年编年多少次。沈岸为了周可放我的鸽子，似乎每次在我和周可之间，沈岸都可以毫不犹豫地选择站在周可的身边。一开始他丢下我看得出还有愧疚感，回来后每次都尽可能地哄我，到后来次数多了，他的愧疚感似乎也渐渐消失不见，直到现在连结婚纪念日这么重要的日子，他都可以撇下我。哪怕我昨天明确地表示了我的不乐意，既然沈岸不在，我自然没有了出去玩的心情。中午随便吃了点东西，下午实在无聊，就去买了几身衣服。别说，购物果然能让人心情放松，最起码郁结的心情
似乎有了稍微的缓解。老婆，你消气了。沈岸应该是收到扣款的短信，给我发来了信息，而我也准备晚上他回来好好和他谈谈，便回道：什么时候回来？沈岸还没有说话，电话那头就隐约传来周可的声音：沈岸，我鞋带开了，快来帮我。哎，来了。老婆，我们晚上再说。不等我出声，沈岸就挂了电话。我愣愣看着手机，足足沉默了几分钟，装好衣服出来，我实在忍不住，又回拨了电话过去。我想问沈岸，是不是在他的眼里，周可就是毫无自理能力的大小姐，甚至连系鞋带这种在我看来无比亲密的恋人之间才会做的事情，也要代劳？电话打过去，没人接，我又连续打了3个，这才接了起来。但是接电话的竟然是周可。周啊，沈岸去给我买冰淇淋了，你有事吗？周可柔柔的声传来。沈岸的电话怎么会在你这里？我强忍着不悦，我电话没电了。沈岸去给我买水，又怕我无聊，就拿手机给我玩。周可解释了一番，又说：周怎么了？有什么事吗？你和我说。他回来了，我告诉他。我默默挂了电话。有了我和周可的身份对调，周可才是沈岸老婆的荒唐感。晚上沈岸9点多才满身疲惫的回来。你不知道，周可真是太弱了，去爬山竟然穿高跟鞋，走不了几步脚就起泡。幸好我知道他迷糊，给他带了鞋子过去，不然一天下来他的脚肯定就破了。沈岸滔滔不绝地和我诉说着今天的一切。过了半晌，见我没有说话，这才后知后觉地停了下来。你为什么不用今天可真是愉快的一天来结尾呢？我忍不住嘲讽。周，你又想闹什么？沈岸疲惫地揉了揉眉心。我今天累了一天了，真的没有心情再哄你。是啊，你的心思都用在周可迪身上了，哪里还管我高不高兴呢？我冷笑。周，你一定要和我吵架吗？你知不知道我今天一天陪着周可已经很累了，你为什么就不能体谅我一下？你这样我真的很累，你知道吗？沈岸口气越来越不好，反复他今天累了一天，都是我造成的。你累了一天，不是你自己造成的吗？你累，我倒是没有看到你累，反而乐在其中。沈岸，我告诉你，林飞只是让你在以后的生活中多照顾一下周可，并不是让你代替他照顾周可。最后一句话，我几乎是歇斯底里地吼出来的，但是终于吼出来后，我也轻松了很多。这话我早就想说了，但是沈岸一次次打着朋友的旗号照顾他，仿佛我阻拦就是冷血，让我一次次到嘴边的话都说不出口，甚至一次次看着沈岸飞奔而去，反而反思是不是我自己太小心眼了。现在想来真是好笑。周，你不要太过分。沈岸听了我的话，双眼喷火。你侮辱我就算了，你不觉得这么造谣一个女孩子很卑鄙吗？周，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龌龊了？周可失去林飞已经很可怜了，你为什么老是针对她？是我卑鄙，我龌龊。6年的感情，原来我在沈岸的眼里已经变得如此面目可憎。沈岸，是不是在你的眼里，我拦着你奔向他就是恶毒的、不可饶恕的？我双眼通红，几乎用尽了一切的力气。沈岸看着我，却满眼的失望。周，我说了我和周可什么都没有，你为什么就不信我呢？我抬眼看他，那么你确定周可对你也是这样吗？沈岸张了张嘴，说不出话来。看，其实成年人的世界就是这样，什么都明白，什么都知道，但是就喜欢装傻，但是也乐在其中。其实自从半年前我们的生活强行的被塞入周可那一刻起，
很多事情其实就不一样了。我和沈岸从校园到婚纱走了6年，以前我一直觉得我和沈岸一定会白头到老，但是现在我却持怀疑的态度。这场谈话不欢而散，沈岸觉得我不信任他，而我则是完全心冷，再不想多说什么。一次次的失望过后，看到沈岸到现在为止依然不知道自己错在哪里，我真的很心累。第2天起来，桌上已经摆好了早餐，沈岸已经去上班了。我知道他不过是想要以这样的方式再次为我们的争吵画上一个句号罢了。但是这次我越过餐桌，再没有看一眼。晚上回来，沈岸见我面色不好看，知道我还在生气，便又过来哄我。但是此时哪怕他哄，也带着依稀的不甘愿，我看在眼里，只觉得悲凉。我从来不需要他来哄我，而是想要让他知道什么是分寸，什么是越界。但是显然沈岸并不明白这个道理，或者说他分明知道，只是装傻。而我也不想再去因他和周可的事浪费精力，全身心地扑在了工作上。那天公司宴请合作伙伴，5星级的酒店，豪华装修。晚饭吃完，大家移步楼下的 KTV。我借口去卫生间，出了包间。我晃了会要回包间的时候，却好像隐约听到了沈岸的声音。我循着声音过去，来到一间包房门口，亲一个亲一个亲一个，起哄声传来。我下意识地透过门缝看去，只见沈岸先是犹豫了一下，但还是在众目睽睽之下吻在了周口的脸颊上。原本只是蜻蜓点水，但周口却脑袋一歪，两人加深了这个吻。我脑袋轰的一下，一片空白。周，沈岸忽然转头，看到我大惊失色，我这才回过神来。不知道什么时候，我推开了包间的大门。周，你来了。周可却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自然地走了过来，甚至来挽我的手。我避了一下，看沈岸，你不是说你们很清白吗？是不是忘记谁才是你的老婆？我的话让现场静了一下，包间里没有我认识的人，显然这些都是周可的朋友。周，你说什么呢？我们只是在做真心话大冒险的游戏，我们输了，所以你终于可以光明正大地搂着他亲个够了。我话音刚落，就响起一阵嗤笑。我定眼一看，坐在最角落的一男的见我看过去，朝我竖起了大拇指。沈岸和周可一阵难堪。周，你怎么说话呢？显然这个时候了，沈岸还不觉得自己的行为有什么问题，做个游戏而已。我认真什么？我怎么可以这么不懂事？我应该看到了也当没看到，默默退去，不让大家难堪才是。我看着沈岸摇头，接着我出乎所有人意料的径直朝刚才嗤笑的男人走去。他看我过来，下意识地站了起来。男人穿着一套黑色的休闲服，很高，所以我踮着脚尖拉低他亲了上去。现场一静，我放开男人，他还愣愣地看着我。我冷冷看了沈岸一眼，亲着玩而已，别认真。我摔门离去。周，你等等！我听到沈岸身后气急败坏的声音。沈岸追了出来，坐在车上。我一直沉默，他欲言又止，双眼冒火，似乎极力想要说什么，却又只能忍着。好几次烦躁的在车上动来动去，我却看也没看他一眼。回到家里，我们坐在沙发相对无言。沈岸并不是傻瓜，我们的夫妻关系走到如今已经摇摇欲坠，身体还是精神出轨。他双双都包揽了，并不是没有上床我就该忍着。再说上没上还两说。周，我想我们该谈谈。沈岸犹豫了好一会，这才干涩开口，你想怎么谈？我淡淡看他，
以前无数次，我想要好好谈谈，让他知道什么叫越界，可是每次都以争吵结束。他以为第二天早上那顿早餐永远能哄好我，我以后不会再见周可了，似下定什么决定一样。沈岸来到我身边，蹲了下来，看着我，呵，真是难为他了，竟然终于下定决心醒悟了。但是谁在乎呢？随便，我说道。周周，你相信我，我知道今天的事情是我不对，是我放纵了，对不起周周，我真的以后都不会再见他了。沈岸对我赌咒发誓，如果我再见他，就让我这一辈子都孑然一身，老无所依。我看沈岸，如果我是你，这话我会想想再说。沈岸不知道，相恋6年，我已经比他更了解他。沈岸还要再说什么，但是我已经不想听了。晚上他要过来亲我，我下意识地拍在了他的脸上。沈岸一愣，眼里满是受伤。我默默去了客房睡。不管今后如何，我知道我和沈岸都回不到最初了。日子就这么不咸不淡的过着。我是一家设计公司的总监，最近的负责一个大项目，一到公司就忙得不可开交，很快把家里的琐事抛诸脑后。所以当助理带着周可过来的时候，我下意识地皱了一下眉。总监，他说他是您好朋友，所以助理看出我的不悦，有点窘迫的解释，没事，你出去吧。我看向周可，你有事吗？周可扫了眼我的办公室，眼里很是羡慕。周姐好厉害呀，竟然拥有这么大一间办公室。周姐你一定很受公司重用吧？周可那声周姐的姐字特意加重了一些，我知道她这是特意向我示威呢，毕竟我大她5、6岁，我没有心情看她表演。你有什么话可以直说。你和沈岸吵架了。周可歉意地看着我，真的不好意思，那天我们真的没有什么，只不过玩个游戏而已。周周，你不会介意的吧？哦，你好像对我们夫妻的生活很感兴趣。我抱胸看他，我记得林飞以前总和我说，周可是个好女孩，她单纯善良，甚至见到路边的流浪汉每次都会力所能及的相助。如果他知道他眼中单纯善良的周可，他离开不过半年，现在却在肖想他的好兄弟，会不会气得的从坟墓里爬起来？想到林飞以前满脸的幸福，我就替他不值。以前哪怕我和沈岸吵得不可开交，我也从来没有去找过周可。一是没办法，自己的男人管不住，像苍蝇见到屎一样上赶着，我怪他有什么用？二则当然是我对林飞的尊重，不管怎么说，她都是先是林飞的女朋友，这点面子我要给。但是可惜周可给脸不要脸，他看着我，眼里的挑衅显而易见。周周，沈岸说你不乐意他来找我，你真的不高兴了吗？我确实不高兴了。我身高比周可足高了半个头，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所以周小姐，你的事能不再麻烦我的老公了吗？周可似乎没想到我会直接打脸，有点狼狈的别开了脸。林飞走后，大家都多少给他点面子，但是那点面子用完了，他当然就什么都不是了。是沈岸答应了林飞要照顾我的，我也和他说了好几次以后别管我了，是沈岸自己每次赶都赶不走，你这是怪我。周可似乎受了极大的侮辱，眼里满含泪水，倔强的看着我，仿佛管不住自己的老公的我是多么的可笑。不然我们打赌如何？我今天开始不主动联系沈岸，你看看他能忍几天不来找我？周可眼里满是志在必得的得意，就像我了解沈岸，他也知道怎么拿捏沈岸。好，我淡淡道，说不清为什么，但是我就是想看看。沈岸前几天的信誓旦旦，
是不是可以做到？你以为这样就可以绑着沈岸吗？周周，你太天真了。周可看了我一样，自信地甩着头离去。接下来的几天风平浪静，就好像我和沈岸又回到了半年前。生活中还没有周可的时候，我们虽然没有和好如初，却不再争吵。饭后偶尔也会去楼下散步，似乎一切都恢复了原样。但是渐渐的，我发现沈岸盯着手机的时间多了，发呆的时候也多了起来，甚至和我说着话的时候也会走神。看着他的样子，我也越来越沉默。不过几天，我们竟然到了无话可说的地步。原来我们的生活少了周可，少了争吵，竟然就只剩下了沉默。直到这天，他被医院的一通电话吵醒，甚至来不及看我一眼，就大惊失色地飞奔离去。他走后，我自己一个人上班，一个人吃饭，直到3天后的夜里，他满眼通红的踢开了房门。他一把将我从床上拽了起来。周周，我知道你善妒，我知道你小心眼，可是我没想到你竟然会跑去对付周可。你知不知道，你这次差点害死他，他死了，你是不是就满意了？漆黑的夜里没有开灯，但是沈岸却像一头困兽。我看到他双眼通红的看着我，恨不得一口吞了我。为了另外一个女人，沈岸，我们离婚吧。我平静地说。沈岸一愣，下意识地松开手。我抚了抚胸前衣服的褶皱。沈岸，我们离婚吧。我的眼泪再也控制不住地掉了下来。我以为我很坚强，我以为我就做好了和沈岸离婚的准备。但是当真的说出来这一刻，我的心还是控制不住的一阵痛过一阵，差点喘不过气来。沈岸，我不想和你过了，真的不想。我们离婚好不好？我哽咽着，抱紧了双膝。黑暗中，回答我的是一阵难言的沉默。忽然，沈岸的电话响了一下，他打开手机看了一眼，不发一言地走了。我躺在床上，呆呆看着天花板出神，最后不知道什么时候睡了过去。第二天起来，我收到周可昨晚发我的信息，他说我赢了。周周，短短5个字，战胜了我和沈岸6年的感情。我这才知道，原来在爱情的世界里，从来没有什么先来后到，先来后到。后来我才知道，周可这次又割腕了。他似乎总是用这一招逼沈岸就范，但是谁能说沈岸不是甘之如饴呢？可惜两人的纠葛和痴缠却并没有打动我，反而却让我觉得恶心。这次沈岸足足5天后才回来，但是我早就留下离婚协议，收拾自己的东西，搬到了闺蜜的家里，换了新的环境。我很快就收拾好心情，全身心地投入到了工作中。沈岸半个月后才胡子拉碴的出现在我的面前，他双眼通红的而看着我，似乎我的离开才让他真的意识到，我这次是真的决定要放手了。我的行程并没有刻意要隐瞒他，他找过来也在我的意料之中。怎么过来了？周可那边怎么样了？我发誓，我绝对没有阴阳他，单纯的只是好奇。但是沈岸却忽然松了口气，我已经和他说清楚了，以后都不会再见。似乎这样，我和他就会回到以前。但是他不明白，我对他的爱早就在看着他和周可的极限拉扯中消失了。我真的不爱他了，这种感觉很奇怪，但是不爱就是不爱了。我发现，我也终于可以和他心平气和地说话了。看到离婚协议了吗？我提醒他。沈岸面色一变，你知道我不会离婚的。我点头，表示知道了。我知道他不会轻易离婚，但是我也不想浪费那个心思去起诉。民事诉讼时间周期真的太长太长了，只要他不想离，拉扯的时间就会无限延长。我不想浪费那个精力。周周，回去吧，不要和我置气，
好不好？沈岸面色诚恳地劝我。我想我们冷静一下也是好的。你想清楚，我也想清楚。既然离开了，自然不会回去。周，我以后真的不会再和周可联系了。我不能没有你，你相信我好不好？沈岸斩钉截铁地和我保证。我笑笑不置可否。沈岸见我心意已决，也不好在我闺蜜这里过多纠缠，只能先回去了。看着她走了，我松了口气，给周可发了条信息。沈岸说他很爱我，要和你断绝一切联系。我希望你可以退出我们的生活。发完信息，我面无表情地回了公司加班。如果周可聪明，就知道这是他最后一搏的机会，他应该不会放过才是。而接下来的几天，沈岸每天都会过来找我，希望我可以和他回去。但是我知道，我们已经回不去了。不管他愿不愿意承认，他和周可的纠葛明显越来越深，最后密不可分。果然不出我的意料，某天之后，沈岸再次消失了10多天。我知道周可成功了。沈岸来找我的那天，其实我早就收到了周可发我的图片，两人浓情蜜意的样子看得我一阵恶心。当然，沈岸是睡着的。现在可以签了吗？我淡笑着。再次离婚协议。沈岸沉沉看着我，终于如你的愿意，看到你想要的，仿佛他和周可亲亲热热，是我拿刀逼着他似的。沈岸爽快地签下了离婚协议。这一刻，我才真实地察觉到，我们6年的感情终于成了空。明明做好了准备，但是那种钝痛还是侵蚀着我。我们的离婚很顺利，存款我8他2，房子是他婚前购买的，我不占他便宜。拿到离婚证那一天，我把我的所有东西从那个家里清了出来，没留下半点痕迹。当天我去做到了流产手术。是的，我怀孕了。其实我准备在结婚纪念日那天告诉他的，最终我们还是走到了头。我不想用孩子绑他一生，也不想为了孩子把我自己困在那场婚姻里无法自拔。休养了1个月，我重新回到工作岗位，但是我发现我的岗位竟然好像被人顶替了。总监的位置虽然还是我，但是我上头竟然又多了一个副总，而且那个副总还是我的熟人。周小姐还记得我吗？如果不记得，我不介意加深一下印象。死男人说完，竟然还点了点自己的嘴唇。滚！我忍不住爆粗口，实际却几乎是逃离了他的办公室。没错，这个副总就是那晚我当着沈岸亲过的工具人顾钊。我捂着脸，差点社死。当时真的没想那么多，就是想要气沈岸，让他知道什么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我以为大家谁也不认识谁，方正那天过后也再不会见到，却没想到今天又见到了，还同在一个公司工作，接触难以避免。每次顾钊开完会都用意味不明的眼神看我，次数多了，我也就死猪不怕开水烫了，不过是亲了一下而已。但是顾钊却好像又找了新的游戏，不停给我增加工作量。于是我的日常除了加班就是加班再加班。然而习惯也是很恐怖的存在。当我某天回过神来的时候，我才知道我竟然在不知不觉间走出了那段失败的婚姻，再没有半点后遗症。而顾钊却依旧如狼似虎，给我的工作半点不见少，甚至就连出差的活也落到了我的头上。我想反抗，但奈何职位低人家一级，只能忍气吞声。谁让人家是我的衣食父母呢？这天我们刚出差回来，顾钊送我到楼下，而意外的，沈岸竟然等在那里。顾钊示意我过去，却并没有走远。周，不知为何，沈岸竟然双眼通红，貌似有千言万语。听说你要结婚了，恭喜！
周可和他拉扯了那么久，如今要结婚，也算是有情人终成眷属。虽然我并不祝福，但是客气话还是可以说说的。周，真的对不起，我不知道你怀孕了。沈岸满眼愧疚，似乎真的万分后悔。我一愣，继而笑了，没什么好抱歉的，孩子和我们没有缘分，不必抱歉。既然不能在爱中降生，那就不如不来，否则苦的就不仅仅是我们3个人。我没问沈岸哪里知道的消息。离婚那一刻开始，我和他就已经成了过去式，但沈岸好像却没有放下。我们在一起6年，不止我，就连他也一直期待有个孩子。我们并没有做什么安全措施，但就是没有怀上。这次好不容易有了，却是在我和他的关系走到尽头的时候。要说讽刺吧，也有点，但是事情过去了也就过去了，大家向前看就是。这人是谁？我好像哪里见过。他的注意力落在了顾昭的身上，我一愣，继而想到2人确实是见过的。沈岸还眼睁睁地看着还是他老婆的我抱着人家。顾昭见我们看过去，主动走了过来。我大方地介绍了2人，而顾昭更绝，竟然说下次约饭。我瞪了他一眼，顾昭摸摸鼻子，不再开玩笑。沈岸面色晦暗的看了我和他一眼，一言不发的走了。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认出顾昭，但是这些都无所谓。顾昭也潇洒的挥挥手，示意我快上去。沈岸总算和周可结婚了，但是听说婚礼不是很顺利。原本请了好几十桌的婚宴，但是听说到现场的人不到一半，还有很多桌空着。就我所知道的，我认识的朋友们大部分都没去，去了也尴尬。先不说沈岸和林飞的关系，就当我和沈岸离婚，又娶了周可这事来说，就只可意会不可言传。虽然我什么也没有对外说过，但是关于周可的流言是慢慢多了出来。有人和我说，其实林飞去世的时候，周可其实给林飞的很多朋友都发过信息。周可对林飞的朋友们诉说着对林飞的思念和他的可怜。起先大家确实也都很可怜他，但是次数多了，大家都是成年人，自然该知道怎么避嫌。有直接拉黑他的，当然也有蠢蠢欲动，被自己老婆发现及时刹车的。所以当大家看到沈岸和我离婚，并且火速接手周可的时候，那种意味不明的感觉大家都懂。然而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周可弟的那些行为慢慢的还是被沈岸知道了。沈岸显而易见的勃然大怒，他以为周可一次次摇他过去是爱他，于是他蠢蠢欲动，于是他抛下自己的妻子飞奔而去。1次、2次、3次，慢慢的他沉醉于当周可的救世主，甚至忘了自己已经有家庭，是别人的丈夫。但是他这时才知道，原来他不过是周可鱼塘里养的众多鱼中的一条而已。周可广撒网，最后大家都各自逃生，只有他被周可套牢，代价是失去了自己的婚姻和孩子。但是此时如何再后悔和自责，都回不到过去。曾经又有少次回头的机会，但是他错过了，反而一次次扑在他和周可这场可笑的不被任何人看好的感情里。后来我听说沈岸2人整日争吵，几乎就没有消停过。沈岸忍了几个月要离婚，但是周可不愿意，好不容易套牢沈岸，周可哪里会轻易的放手。于是他们一次次争吵，又一次次闹得鸡飞狗跳。而关于这段感情的不堪，沈岸甚至连诉说的朋友都没有，实在是没有什么值得人共情的。谁都怕沈岸会勾搭上自己的老婆，毕竟他和林飞可是出了名的好兄弟。
最后他却接手了林飞的女朋友，而周可身边朋友也一个不剩。毕竟男朋友的好朋友都不放过，这样的朋友不防着点，哪天着火的可就是自己。两人的郁结无处排解，自然再次开始争吵。于是只要沈岸提离婚，周可就割腕。但是这个招数用了1次2次还行，次数多了半点用处没有，剩下的只有厌烦，一次次地拉扯，沈岸几乎崩溃。最后听说周可竟然真的因为割腕离世了，原来是又一次和沈岸吵架之后，周可一怒之下又割腕。可沈岸早就对周可厌恶至极，当然也以为这不过又是周可拿捏他的手段而已，所以抢救不及时。周可这次真的因为抢救不及时而离开了这个世界。沈岸短短时间离婚又结婚，再次丧妻，铁打的也撑不住。听说好像心里出了什么问题，群里有人暗戳戳暗搓搓地问我在不在，我笑笑划了过去，当没看到。我和沈岸早已经是过去式，才不会让大家吃我们的瓜。至于沈岸，离婚后我和他就成了陌生人，他的结局如何，说实话我真的不关心。我潜水在我们的同学群里，一边嗑瓜子一边吃瓜，毕竟这个事情和我有那么半点关系，我说啥都不合适。上班时间摸鱼，手机忽然被抽走，我愣了一下，一看竟是顾钊。这人仗着职位比我高，次次为难我，让我为当牛做马当牛做马，恶劣。认真吃瓜的我气急败坏的就要抢回我的手机，可顾钊比我高，我踮起脚尖也拿不到。纠缠中不知道怎么就开始眼神拉丝了。我瞪他，你是不是早就对我有意思了？顾钊抱着我，狗嘴里吐不出象牙。当然，周小姐简直让我无法自拔，面色一红。我知道他又在提第一次见面的囧事，顾钊却告诉我说，那其实不是他第一次见我，他是林飞的朋友，不然那次 KTV 聚会他也不会过去。但是他没想到周可和沈岸竟然搅和在了一起，这让他无比恶心。所以当我进门的时候，他忍不住就为我鼓掌。我看着他，忍不住好奇。他们说林飞走后，周可跟他很多朋友都勾搭过，你呢？顾钊看了我一眼，不说话。我锲而不舍地追问，最后得到的结果就是一声顾钊红着耳尖，淡淡的几乎听不见的我忍不住扑哧笑了起来。顾钊性格雷厉风行，那天之后他就开始大张旗鼓地追我。我也是之后才知道他是公司大老板的儿子。我抚额，就说我那么努力才好不容易做到总监的位置，怎么这人一来就当副总呢？原来有这层不可思议的关系。人家可是少东家，别说当副总，哪怕直接当老板也可以。1年后，我和顾钊结婚了，我们快有了孩子，是个可爱的女儿。女儿满月的那天，代收礼金的同事收到一个异常丰厚的大红包。我接到红包的时候追了出去，酒店门外那人没有回头，是沈岸，只是以前挺拔的身躯不知什么时候竟微微弯了下去，头上的白发也依稀可见。走吧，顾钊揽着我转身回酒店，我女儿还在里面等我呢。我忍不住加快了步伐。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